我们今天讲第六章，算符的算符的一，我以前讲过嘛哈，然后我们再那我们再复习一下哈，你们跟我回答哈，算符的一是什么？也不能这样讲啊，因为以后我们就不用就没有再谈到破环式了喽。我们从这一章开始就不再谈破环，不是不对，不是不谈破环数了，就是我们不是用那个数学函数那个表示的。对，我们再复习哈，一个状态，以前我们都是用数学函数，叫破环数嘛，对不对哈？那我们曾经这样，我们已经讲过，就破环数已经把一个物体的运动的所有资讯都已经在破环数里头，然后每一个物理量有对应一个数学运算，这个数学运算我们叫算符，这样清楚吗？那我们利用这个数学运算作用到破环数上的话，就可以得到怎么样？得到这个物理量的资讯，这样清楚啊？那以前我们解什么样？我们以前是解许多分数 equation 得到，以前得到那个就能量量子化嘛，对不对哈？爱跟方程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以前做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知道一个物理体系的 eigen value 跟 eigen energy 跟 eigen function 哈，我们是解许多分子 equation 的。那我们这一章第六章要讲的是什么样？我们单单从算符跟 commutator 也可以得到怎么样？得到相同的 eigen value 跟 eigen energy 跟 eigen function。这样知道我们要讲什么了哈？就说我们不必解许多分子 equation。我再讲一次，我们没有必要解锁定这个规则，我们单单从算符跟怎么样，跟 commutator 就也可以得到怎么样，也可以得到 eigen value 跟 eigen function。 所以我们解量子物理问题哈，我们解量子物理问题，我们也可以解锁定这个规则，也可以解这个。其实还有第三种方法叫矩阵的方法的，那矩阵的方法我们现在还没有讲了啊。那我们真正在解物理的问题的时候，就是说像我们做研究嘛哈，我们做研究的话，我们要解什么？我们要解一些那个，例如说一个固体里头电子的能量，一个固体里头电子能量，对不对？我们不可能解锁定这个 equation 了，因为电子数目那么多，电子数目非常多，对不对？一个是数目很多，一个是怎么样？空间涵盖范围很大。你根本不可能直接解锁定这个 equation 了，所以我们真正在做研究哈，真正在研究就不是直接解锁定这个，就要解个别原子而已了。这样清楚吗哈？所以你们要注意哈，就说那我们从这一章开始，从第二章开始，我们开始要讲这个方法了。那在讲这个方法前，我们先介绍一些我们以后用的符号了。那我们以前以后要用的符号，我们以前有讲过的哈。那我们现在再稍微复习一下哈，叫 Dirac notation 哈。就我们以后要用 Dirac notation 的哈。因为要记得哈，就是说我们在解决电学 question， 我们有一个 eigen function，eigen function 是一个数学函数，例如空间函数或者是动量函数。但以后我们会碰到有些问题，根本没办法怎么样。没办法把它的状态用一个数学函数哈，一个位置函数、空间函数，或者是那个动量函数来描述。例如说电子的自旋，以后我们会谈到电子的自旋。电子的自旋的话，就没办法用这个来描述了。这样清楚吗？我们用啊，那我们先稍微我们 Dirac notation， 我们稍微以前用过，我稍微提到过了哈。那我现在再把那些我们要用的一些符号哈，我先列一个表了，我先列一个表，对不对哈？然后你以后我们就照这符号来，好，那你们看到这个符号就知道它是什么意思哈。好，我们这个积分哈，我们这个积分，对不对？这个积分我们用这个来表示。好，我们用这个叫什么啊？好像用这个括弧来表示的哈。那这个叫这一部分就是这个。左边的哈，左边的是那个共轭复数的哈，左边是共轭复数，然后右边是这个，右边是这个，然后左边叫不，
好，这个挂幅叫做 block， 英文叫 bracket。好，英文这等，那我们把这个字，把这个英文字哈，把它分成两半。好，左边的叫 bra， 然后右边叫 cat， 然后这样一个状态我们叫这 cat 状态，这样清楚吗？啊。好，所以以后你们在书上哈，你们看书上会看到这些名称了，啊，那这个积分哈，这积分有它的特，我们这个积分，我们说取它的共轭复数的话，好，我们取它共轭复数，对不对哈 ？OK， 好，那这是等于，是不是这样？好，我们取它共轭复数的话，这个函数要变成共轭复数。这个变成是它共轭复数，啊，对。那我们把这两个对调，把这两个对调，对不对？对哈。好，那这个刚好是什么？我们如果照这个定义的话是什么？等于，对不对？对哈。啊，左边嘛哈，左边是这里嘛，对不对？就共轭复数，共轭复数的部分是这里，这边没有共轭复数的是在这里，对哈。那我们知道，这是这个的共轭复数嘛？对哈，所以这边告诉我们什么意思呢？告诉我们这个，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的关系哈，就说你把这两个对调，差一个怎么样？差个共轭复数。好，就说你把那个左边哈跟右边对哈的函数对调的话，就差一个共轭复数。啊，这也是很啊这哈，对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特征哈。那底下另外一个是。这个一个算符，物理量的算符，啊，这是 operator 嘛哈，一个物理量的算符作用到，啊，这是 cat 哈，在这里，这 cat， 啊，这是 cat 对不对哈？一个算符作用到 cat 的话，变成另外一个 cat， 对，好，就一个算符，一个物理量的算符作用到一个 cat 变成另外一个 cat， 对，有没有问题？所以。好，我们看着看哈，对不对啊？对，好，就把这个带进来，对，对不对哈？对，好，那我们再把它的定义哈，我们把它定义写下来，这是等于，对不对哈？对，好，那这是等于，啊，所以从这边比较一下，我们可以知道，就说这个数，不要忘，这是数学函数哈，这数学函数是等于怎么样？等于 a 作用到原先这个函数。好，也可以写成这样子，啊，也可以写成这样子 ，OK， 这样知道怎么来的哈，啊，所以我们以后哈，我们这样写也可以这样写，这个这样写呢跟这样写是一样的，这样清楚吗 ？OK 哈，到这有没有问题 ？OK 哈，然后我们再另外以前我们谈过的哈，叫做合并性的 joint， 啊，就合并性 conjugate 哈，就是，那这个我们以前定义过了哈。我们再复习一下哈，啊，我这边写个定义符号哈。什么叫定义符号？就说我这个积分哈，我这个积分对不对哈？相当于我存在另外一个算符的积分，这样清楚吗？我这不这边不是有已经知道算符吗？对不对哈？啊 ，A 是已知嘛哈 ，A 是已知的算符对不对哈？那我这个积分就相当于怎么样？存在，存在另外一个算符。这个积分跟这积分是一样的，这样晓不晓得这它的意思？对，这是我们原先已经知道的。我又知道另外有这样一个算符，啊，这另外一个算符哈，这算符这个积分跟这积分是一样的。我这样讲清不清楚？对哈。啊，那这个算符呢，叫这个算符的怎么样？合并性 conjugate， 或者叫合并性 adjoint。对，哈，啊。那我们知道，我们再用原先那个定义，我们要用那个原先定义，这个怎么写？这变成这样写。哦，那个。啊，我们知道这如果我们用这 Dirac notation 的话，该怎么写？就用这个 notation 变成这样，是不是？好，如果照这 notation 的话，是不是这样子 ？OK。
那我们如果根据以前我们用的 notation 是怎么样，这是等于，这样会吗？好，所以这个是等于这个的。好，我们如果用现在的 notation 的，啊，所以以后你们遇到这种情形的话，就可以这样写了，有没有问题？可以哈。要注意哈，这个不一定等于它本身哈。一般来讲，这个不是等于它哈。如果它等于它，我们叫怎么样？我们讲过叫什么？叫什么名称？叫 Hermitian。啊，这样清楚吗？那物理量都是 Hermitian 的。啊，如果物理量算符的哈，如果物理量算符的话，这个等于它本身了。有没有问题？啊，那么再看另外一个哈，完整集合哈，啊，就是说如果这组函数是完整集合 ，complete set， 然后以后我们用什么符号呢？以后我们用这个符号，好，以后我们就用这个符号了哈，啊，就像刚刚我们用这一样，我们刚刚是 phi， 还记不记得？我们刚刚是这样用的嘛哈，我们在积分里的话，我们把换成这个符号，那我们现在这个函数呢，我们换成这个符号，以后我们就用这个来代表这个函数，代表它的 ket 了。Okay. 那以后我们那个我们再复习完整集合是怎么意思？不一定是 Eigenstar， 完整集合不一定，你我们不要忘了哈，这是一个观念的问题哈，就说。Eigenstate， 你要讲 Eigenstate 要针对某一个算符的 Eigenstate， 你如果没有讲那个算符的话，你 Eigenstate 是没有用的，啊，因为每一个算符有它的怎么样，每一个算符有它的 Eigenstate， 对不对？有它的 Eigenfunction 嘛，好，啊，所以你单单没有你不讲算符，只讲 Eigenstate， 那是没有意思的。Okay， 你要说是哪一个算符的 Eigenstate， 这样，但是函数呢是认就是一个数学函数。好，你们要把那个状态或是数学函数，跟一个 eigenstate， 你们这两个你们要能够分辨出来，啊，那一个完整集合，在我们在量子物理运用上哈，一个很就是说刚刚好的地方就是说，一个算符的 eigenstate 通常构成怎么样？通常构成完整集合，但是不要忘了这完整集合不一定是海明托尼安的哈，也可以其他的算符的 eigenstate， 这样清楚吗？好，那我们常讲一个完整集合，就是说任意哈，我强调哈，任意函数都可以展开成什么呀？展开成这一组函数的什么的线性和，啊，这样清楚了哈。那我们如果换成我们现在的 notation， 的话就变成这样子。这样会了吗？好，以后我们就用这个符号的啦。好，以后我们就用这个符号。啊，那以前的那个 normalization， 对不对哈？这是以前我们用的嘛哈？就那个 complete set， 如果是完整集合的话，我们可以让它怎么样？可以选择它是一组是互相我所共有的函数嘛。对，那我们现在 notation 变成这样，我们现在变成这样子。啊，我们 OK 哈。啊，这是以前我们用的哈，我们以后就用这种符号的哈。但这符号简单很多了哈，嗯，那这个展开系数，啊，这个展开系数以后就变成这个符号 ，OK， 对不对哈？那这个呢，我们把 Cn 带进来 ，Cn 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我们把 Cn 带进来 ，OK， 就得到 summation n， 啊，然后是不是？对哈，我们把这个哈。把这个题把它怎么样把它拿到前面去，就变成是啊，把它调到前面去，嗯，那这告诉我们什么意思？告诉我们说这个量是什么？告诉我们那是什么？等于一了，我们叫单位算符了，我们学一也可以了哈。所以单位算符是什么？单位算符就是说你这个算符作用到一个函作用到 ket 的话，我们知道这是 ket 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啊，我好，这是 ket， 对不对？一个单位算符作用到一个 ket 的话，等于它怎么样？等于它本身就没有改变了，这样会了吗？啊，
那我们可以以这个条件来做怎么样？以后我们会用这个来做，用这个来做怎么样？做完整集合的条件的，啊，就是说我如果把这个 k 把这个这是 k 的，这是 bra， 对对哈、啊。我们如果把所有的状态都加起来，如果它等于单位算五的话，我们就称这个叫什么样？就称作这一组含这组 k 的话是完整集合，啊，这是这个 k 这个组合的完整集合的条件。以后我们如果证明哈、啊，如果证明这是等于一的话，等单位算的话，我们就知道这组这 k 的怎么样是个完整集合。对，就说你以后就把这个东看成一个东西，一个东西了。这是一个东西，然后这是一个东西，这是把它分开来看了啦。教会了没有？对哈。好，这么一个单位就把它看成这样一个东西哈，这样一个东西都判算个单位，然后这是另外一个东西了。教会了吗？对。哦，所以这个对，所以这个符号你可以把它看成这两个相乘了，有没有问题？啊，把相你判这个一个东西跟这个东西把它看成两个相乘这样，还有没有问题没有？我单位这个哈，就说哈，我现在不是有这样一组函数吗？或者一组状态的哈，啊、哦，如果它具有这个条件的话。这一组就对应有一个，它对应有一个，这是 k a t 嘛，对哈，它对应有一组 bra 嘛，啊，如果我把所有 n 哈，把所有的 n 都加起来的话，如果等于单位算符的话，我就知道这组函数是怎么样，或者这个 k a t 的话是完整集合。那完整集合的话，我就任何函数都可以展开成它，这样会吗？对。同学还有没有问题没有啊？啊，这你们书上有，这书上有啊，你们书上有，只是我把它详细解释给你们知道是什么怎么回事哈、啊。那以后我们大部分，以后我们会常常用到这些符号的。那我们底下要讲的也是比较蛮抽象的，而且是你们书上有的哈、啊，所以我顺便讲一下，我也再讲哈、啊。我们知道哈、啊，以前我们的动量的算符我们比较清楚了哈、啊。动量的算符是什么？IH bar 对不对哈？那位置算符呢？是 X 嘛哈？那我们如果要，我们要避免用把算符跟那个一般的数目把它要分清楚了，我们把以后就写成这样，对不起，以后就写成这样子。好，因为这样啊，大写对的。因为这小写是表示是数目嘛，对不对？是长那个距离嘛，对不对哈？是坐标嘛，还对不对哈？那我们现在特别强调这是算符的。那我们如果写成相同符号的话，比较怎么样？我们如果用相同符号的话，会怎么样？比较容易混在一起嘛。好，所以我们换成另外一个符号，这是你书上用的啦，不是我用。哦，我们换成另外一个符号。好，那这是那个位置的怎么样？位置的算符，这样会吗？啊，就位置的算符，啊，这是动量我们小写嘛，对哈、啊，表示一个数目嘛，对哈、啊，那它算符是这个嘛，啊，那我们位置算符，我们用这个符号来表示哈、啊，那我们现在哈、啊，就是说要找位置算符的怎么样，它的 eigen 对吧，就 eigen state， 对哈、啊，这是 eigen value， 这是它的 eigen state。我会跟你们解释到底是怎么回事的哈。哦，一个是 eigen value 哈 ，eigen value 是数目哈，这是一个长度长，就一个长，就长度嘛哈。哦，就对了，位置坐标了哈。对，然后就是它的状态，就是这个 这个算符的状态。那我现在告诉你什么叫这个状态是什么意思哈？这状态是这样子，就是说我们画一个这个轴哈，对哈，那。这是坐标轴，这是坐标轴嘛哈，这是零点，对，那例如说这是一厘米、两厘米、三厘米、第四个厘米，然后怎么样？五厘米、六厘米，啊，这坐标了哈，对不对哈？那我写这样的意思，啊，就 S 就是 S 等于四个厘米，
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哦，哪个同学告诉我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对对对，没有，我先问你，这是什么样的状态了？这是代表个状态嘛？对不对？那这是什么状态？对，就是这一点，讲清楚了吗？好，所以这个是代表这一点，有没有问题？啊，怎么样？对，所以爱跟不也是不一样。所以当我用这个哈，对的，这算不对哈。作用到这个状态，就得到什么？得到四厘米，教会了吗？好，当我这个算符作用到这个状态，就得到怎么样？得到它的位置，那位置是四厘米嘛，所以是这样子，教会清楚这意思没有？好，那我们如果把一般的位置来表示的话，就变成这样，就变成是这个 ，S 作用到 S 等于 S。啊，就变成这个意思，这样会吗？啊，好，那这是你们书上写的公式哈。OK， 同学讲清楚没有 ？OK， 好，所以当我们这个算符，对，作用到一个状态，就得到这个状态的怎么样？它的坐标，啊，这样会了吧哈 ？OK， 嗯，然后这组状态构成怎么样？就这 eigenstate 构成完整集合。那这是什么意思呢？好，就这句话是什么意思的？就是说 ，x 值当然是 x 值可以到负无限大到无限大，不对哈？那它完整集合是什么意思？哪个同学告诉我？好吧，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？就说啊，没有，就这已经涵盖所有空间点了，这样会吗？就涵盖哈。一度空间了，不要忘了我们现在讲一度空间哈，那这意思没有？对、okay. ，因为我们知道 S 从负无限大到无限大涵盖所有空间点。对、okay, ，同学有没有问题？对、okay.。然后因为它是完整集合，对哈，因为它是完整集合。然后以前我们讲完整集合，我们以前在讲完整集合谈过两种情形嘛，一种是不连续的，一种怎么样？一种是连续的，对不对哈？那不连续跟连续，我们用不同方式来叙述嘛哈。而且如果展开式的哈，如果是连续的话，我们这样写，用积分哈。所以我们所有一个破坏，对不对哈？因为是连续的哈，因为它是连续的，所以我们要用积分的方式。如果不连续要用什么样？用 summation 哈。啊，那连续函数哈，就连续的 eigenvalue 的它的状态对。它的 orthogonality 该变成怎么写的？我再把以前只要不连续的话是这样子嘛哈，就我们刚刚写过哈，这是不连续嘛，不连续是叠的对，那如果是这该怎么写？啊，对，变成叠的，变成是那个叠的函数。教会了吗？啊，好、啊，这以前我们都讲过哈，啊，不连续是这个，连续是要变成是叠的函数的归一化，啊，不对，对起来那个 normal 那个 also also normal 呢哈，好、啊，因为这边不连续好，好、啊，因为它是连续的。好，所以我们要以前用连续那个公式的，这样会吗？对哈，啊，所以我们得到这个系数的话，我们得到这个系数的话就要这样用了哈，得到什么？这是叠的函数嘛，对不对哈？那我们你们都知道学过叠的函数的积分等于 C 什么 ？C S prime， 会这样会的哈。OK， 所以我们要得到这个系数，就这样写的。嗯，到这步有没有问题 ？OK 哈，好，那这是你们书上有的公式了哈。那我这样讲，你们应该知道书上在讲什么了吧？那底下我们回归到我们这符号都就已经如果清楚的话，我们接着下面讲那个，因为以后我们大部分都要啊，我们底下要讲的哈是用那个
简学运动做例子的，我们底下用简学运动做例子哈。那我们发现就是说我因为还剩下一点点时间了哈，那我现在先把我们下次要讲的那个主要内容，我们下次要从这做出发点啊，这是 commutator， 我们这讲过好几次了哈。从这个呢，我们可以得到怎么样？得到简学运动、简学震荡了哈。我们从这做出发点，就可以得到这结论了。我们没有解析了真解亏损了。我们不解析了真解亏损，我们不解析了真解亏损。我们单单以这个做基本、做基础，以这做基础，我们就可以得到怎么样？可以得到这eigen value。从这个eigen，这也可以得到怎么样？也可以得到eigen function。好，那我们到今天时间到了哈，那下一节课我们就要讲，就说，单单从算符，我们今天讲的是算符吧哈。大家说，我们知道这是动量算符，这是位置的算符，我们单单从算符就可以得到这个结论。我们不必解怎么样？我们不必解所有正确 equation， 这样清楚我们要做什么吗？OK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。